久违的清炖羊排，来点料汁儿。都忘了怎么吃了，呀，都脱骨。骨头全撤了吧？哎呀！哎呀，有点太烫了。东北大血肠。我这个小料汁调的好吃。
红烧牛尾巴，太烂乎了。全是筋头，还有哎呀妈妈，这留给胖心吃，我吃这个。带错了。香辣猪脑花，
鱼肥油，红烧酱做的。辣酱虾。
鱼杂配米饭，这是鱼子。胖心做的真好吃，小鱼子。鱼干、鱼片、鱼肚，啥都有，太费米饭了。八爪鱼小宝宝。啊，太大了。